抓着鸡吧，真的过得不得干。哇，抓着鸡噻。慢慢。喂。哇，我那肚子里哎。我们讲到那个米的多吧，刚刚当嘞。他说只管长大。6块钱哦。要不被摸到哎，你要得改考化行了干。你要干？啊。要他。哎，阿光，别没得家干。没没得家。哦，那不要了吗？不多哈，那个弄的。不要，不要。不要！哎，不要！人家哪呢？我这拍火了。哎，这都做呢？你才这个蹦子呢？我都就搞那是。你才要来路把你都这呢？哎，安静了，静了。习惯了，我这长得很。我们是兄弟，患难与共的兄弟，今生有缘在一起，风雨并肩闯过去。我们是兄弟，同甘共苦的兄弟，就算我们慢慢老去，友谊长存回忆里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